观众朋友请送出我们的碰碰发财星。我们要谢谢我们今天开场的十三位我们的 Lucky Girl， 所有观众朋友都可以上我们的啊直播平台呢为他们来投票。我们不止这十三个人，也欢迎我们有志一同的年轻少女们都能够加入我们的这个，一起来参与我们。对对对对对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呢，到底哪几位来参加？来，热烈掌声欢迎！来，现在欢迎秀慧，来，我们这边张子琪，还有何燕。很厉害，我是没有常常在打牌啦，但是我就是摸牌摸到手都长茧了。你是摸牌吗？啊，真的，你是摸牌。摸什么？怎么刚好是中指啊？我给他中指用的很用力。对啊，不是因为中指受伤啊？对，就是摸牌不就这样吗？偷了，一直偷到。每个人摸牌方式不一样啊，对，像我都是用只用大拇指，大拇指因为接触面比较广。我都是用脸。秀慧不用讲，你们两个有在打牌吗？我以前是哪个节目出来的耶？我以前是关主哎。真的吗？对，我以前不知道，他以前在底下踩我的脚。你是怕？这种成年秘辛你敢拿出来讲？是他下去打我踩他脚，他打错了。对，你打太烂了。打太烂。你是关主，你是关东主啦。我也打了好不好？还行，还可以。还行是吧？还行。好了，待会拆牌好不好？希望大家好好的。来参与我们三题的这个猜题，来继续我们的第一个单元，对面女孩翻过来。一个女孩名叫婉君，仲康，你真的好残忍，好残忍啊！你为什么这不肯让我胡牌呢？我怎么舍得你不胡牌呢？来来来，我帮你看看，哎呦，哎。你这么好的牌，你听五个洞你都不知道啊？还有好多人都已经打过了，你都没叫胡。我不是只听三个洞吗？要多练习。来来来，我洗一副花牌，看你能够看出来听几个洞，好吧？教教你，多学学就会了。三位参赛者必须从一副已定牌的花牌牌组中，运用高超的眼力跟判断力，猜出定什么样的牌，接着按铃抢答。答对的人可以获得下一个单元的优先答题权哦。仲康，你真的好残忍，好残忍啊！你为什么这不肯让我胡牌呢？我怎么舍得你不胡牌呢？来来来，我帮你看看，哎呦，哎，你这么好的牌，你听五个洞你都不知道啊？还有好多人都已经打过了，你都没叫胡。我不是只听三个洞吗？要多练习。来来来，我洗一副花牌，看你能够看出来听几个洞，好吧？教教你，多学学就会了。三位参赛者必须从一副已定牌的花牌牌组中，运用高超的眼力跟判断力，猜出定什么样的牌，接着按铃抢答。答对的人可以获得下一个单元的优先答题权哦。这个晚上11点呢，不但我们能够啊，让我们的机制能够再运转，当然我们还看到非常养眼的画面。这样晚上睡得着吗？就是让你睡得好。这样很难睡呢。好，那这个单元呢，就是我们的对面女孩翻过来。翻过来是翻裙子，把裙子翻过来。不是啦，我跟你讲，不要想太多，不，最重要的。就是当他们牌翻出来的时候，我们第一阶段是5秒，让你们来猜牌。好久没玩了，秀慧姐没有戴眼镜哦，怕你有老花。不要管我，这是一副那么大步，你不要管我了，你好好看前面的。好，你管我干嘛？好，我让你要故意看牌，你不要不看女生哦。没错，我只担心你。啊，我有，因为这个男人是有杀伤力的。来喽，马上我们要出题了，音乐请下。好久没有听到这个音乐了啊！耶呼！哇！要仔细看牌哦，不要分心哦。好，请翻牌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请盖牌，请抢答。喂，张子晴。丫头。4、7、8。这么有把握？这么快？4、7万对不对？对。
再看第二次的七秒钟，也让大家再请抢答哈，听我抢答。好，来，请翻牌。一二三，3、4、5、4、5、6、6、7呀！啊，我知道。来，请抢答。好，吴燕，吴燕，五秒，四、三、三六万，三六万，恭喜答对了。观众朋友们，你猜对了没有？来，我们正确的排列组合，请开始。你看，把一二三万拿掉，再把三四五万拿掉，所以剩三四五六万，对不对？多了一个三万，等于是两套牌。来，我们恭喜呢，我们博彦啊，取得了发球权。来，继续我们的旋转幸运星。一个女孩名叫婉君，万万想不到麻将还能这样子玩啊！好吧。哎，但是若真没奖赏的话，那可真不来劲。就是说啊，仲康，你是不是该给咱们一些打赏呢？对，来来来，徐老爷，什么没有？加油！要是我们真的赢的话，你可得真给。当然真的给，赢的话我们就给奖金哦。13张已经停牌的麻将，按照万筒条由小到大排列，参赛者先转盘再猜牌，如果答对可以获得转盘积分，答错则猜牌权换人，而最终答出题目锁定的牌即可赢得该回合积分。特别谢谢小朱老师来帮我们排舞，边排着舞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其实来讲，我们这13个 lucky girl 呢，他们都非常非常的用心，对，所以在我们的直播平台，大家欢迎上网帮他们投票，好不好？他们是本人气王啊，所以嘛，年轻真好，是不是？由他们，你录影比较不会生气哈。没有，跟他们没关系。自从那件事情，我就不生气了。说是两性啊，对。心情就都很好，都很好。其实人因为一件事而改变是难的，真的，对，好不好？那我们要恭喜博彦，对，哦，刚才呢猜到了是36万，没错。来，博彦请就位，来优先猜牌权。我们这边奖金最高是10000，好不好？单局谁的奖金最高，最要猜到了，好，不管是你的奖金多少，就那个奖金可以保留到下一个单元。好，啊，来准备了，旋转幸运星，送啊，送啊。我们2张牌，让你来选，请开。给你提示，请开。8条，5饼，就是有1张一定会在里面。就是2选1的机会给你吧。我选8条。万筒条，8条一定要算最后面哦。最后尾巴喽。怎么样？一般逻辑是越中间越有可能。那5饼好了。哎，很容易，很容易被说服的你，哎，好。确定吗？我只是这样跟你分析哦。我是希望他猜不中啊，好不好？还是可以再选8条。怎么样？到底要什么？哦，奶哥，你一直左右我。那你要怎么顾脚啊？都会变一下。你一个男人要点定力嘛。那我相信自己，我又选8条。好，我们回到8条，8条有没有？没有。下去。你好，欢迎。来，欢迎秀慧。真的。你秒下耶！这个笑脸在动没数呢哈。秒上来了。转到奖金就知道猜多少，对不对？好。来，旋转幸运星，够了。1000，现在5饼猜出来，万筒条由小至大的排列组合。对，4饼有没有？没有。好了，3000块钱，来，旋转幸运星，上。1万，加油！好，
气很好哦。请猜牌。六饼。六饼有没有？有的。六饼。太强了！现在已经多少？13000了，不要了，又累积那么高。但是拜托，待会你们打掉好不好？你们有2000，你们答对的话，他就赢不到了。你们要加油！好，我们加油！哪有人家主持人这么幸灾乐祸的啊？我当然不需要你们奖金，我们要收奖金啊！不是啊，你要伪装一下，给我们鼓励吗？我不玩，不会鼓励，我不会鼓励，鼓励啊！我鼓励弱者。4566饼，来，旋转幸运星，送啊！快点等于猜三饼，当然是往大饼去猜嘛。来，换人了，詹子晴。来啦，阿宝，加油！杨秀慧现在累计是13000块钱，来准备喽。好，旋转幸运星，上！加油加油！一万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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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一万！请猜牌。7饼，当然了，7饼有没有？有了。杨秀慧，你看这猜什么？3饼，那4、5、6一定是6、7大这样套嘛。我想说，如果3饼，那这边这3张，那可以听一个，比如说三饼，或者是两。如果那是3饼的话，这个牌就变化很大了，它前面一定要2饼啊，才连着下来、啊。对啊，就可以听两头的牌。我的逻辑。好了，500块钱来了，詹子晴，旋转幸运星。1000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活着比较重要。对，来，请猜牌。八饼有没有？一定有。有哎！各位看到没有？现在就已经两副牌出来了。4、5、6、6、7、8饼，我觉得饼子应该就没有。好，没有饼子的了，对不对？来喽，好，准备喽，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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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多一点，多一点，多一点！一万！好猜，好难哦！我有猜八条没有了，所以一定都是小条的。哎呦，猜我在记、啊。所以我一定要选个9饼，我就不太可能。如果有的话，也是眼睛。当然。所以我就选个3条。3条可以靠1、2条，可以靠4、5条。我们要取这个中间值，对不对？3条有没有？小薇，你现在头脑清楚了哈？对对，因为我太久没玩，奶哥，你有空的时候跟我玩吗？打电话给我吗？是不是啊？好不好？我不会接了。这要是我来玩了，每一期都是我当最后赢家的。如果这节目是别人主持，他笨到会叫你来当来宾吗？对呀、啊。是怎样？有这么笨的制作人吗？不是，我当2期，我又变主持了。3条有没有？哇，2000！那是2000，2000，对，变4000，变4000，恭喜了。那这个牌就难猜的，不会，怎么会难猜呢？一万字很难猜。4、5、6、6、7、8饼，然后3条2张啊，前面那一张是吗？这一张牌，这牌，这牌太好猜了。来，怎么样？继续，来，旋转幸运星，中啊！1万！我猜是4条，一定有啦。所以啊，你要先保本啊，先稳住啊。对啊，你懂意思吗？
你先存奖金比较重要嘛。嗯，对对对，对不对？四条，先多赚奖金钱。四条有没有？有。好，两条，一条。你看到没有？这牌变化多大？真的。来，现在500变1000，所以是6000块钱。哇！你要继续猜牌，还是要猜答案？你说听什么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我猜。来，听什么？告诉大家。什么？我猜。5条。当然了。对啊。这牌一条都糊不了了。对。这牌一定要，所以你刚才猜一条是不是死了？一条。对。哪个救你？哪个？我不是救，我在教大家。